这个利啊，今天说利就是十年树木，百年树人。人，习近平是树他的国家，是中国的国家形象。我们每个人树每个人的个人的形象。人要立起来，人不立，什么事儿做不成。没有志向，一事无成。大志者大成，小志者小成，无志者无成，是吧？你要一个立下一个志呢，就要勇往直前，就不忘这个啊，永远去不断的追求，永远的就像攀登山一样，你要克服种种困难。天降大任于斯人也，必苦其心啊，劳其筋骨，是吧？这个三步走了，下面就到了啊。我相信呢，我这里就简单，因为我要去参加一个活动了，还有五分钟。台湾内部的他美国呢也可以从当中呢学到一些东西。人呢，他都是看到这个好的东西，总是会学习的。我们也在给全世界在树立一个和平统一台湾的一个模式 model 是吧？一个新模式是吧？我们是做的是一个大格局，做的一个新模式。蔡英文呢，这个我们不是说非斩草除根，这是一个方法，但是斩草除不了根。他春风台独这个思想，春风吹又生，所以说我们就像那个改造那个复印一样，复印一样，那个最后一个皇帝一样，最后一个台独分子一样，要改造他，使他认识到大中华这个利益。这个蔡英文，总的来讲，对吧？他还是学过法律的，懂法律的，他知道怎么样的改造他。他只要不贪赃枉法，就不会给他。他当然也一定要给他收留起来，管理起来，那对吧？该关的关，因为他犯了这个分裂国家法，他犯了这个法了。啊，这个怎么处理他，由全国人民和台湾人民去决定了。我这个不谈。另外，马英九的施政的摇摆性和不同部委的政策策略，中南在决的可能性和必要性。马英九他不是无能之辈的，我跟马英九呢，但是呢，这个事情呢，马英九是看到美国的脸色，他也是为台湾他是看中，他是这个根深蒂固的是一个这个中华民国这个精神嘛，只要这个有一句话叫做“姜太公钓鱼啊，愿者上钩”，我们希望他能够想通了这个问题，愿者上钩，是吧？放水养鱼，这个两马之鞭影自行。这个好，他要是一个好马的话，他看到边和世界发展趋势，他也会找出自己选择道路。这种啊，就是看大陆怎么去怎么的，其轻其重啊，欲擒故纵啊，这个是难一种。我是希望他2020年，或者是说，如果大陆动武了，或者台湾再先把那个蔡英文弹劾了，就马上大选就把他给提上来。就让他再出山了，我这个就不说了，这个联合国呢，是见证和给中国主权不可分割的一个见证人和一个国际舞台，不可多的一个舞台。我们一定要让1971年26届人大的2758号文件在台湾生根，在全世界生根，是吧？我就不说了。你看，我现在已经又到了，又过了三分，就是这个美国呢，它是千方百计想要制造一个分治的中国，分治的中国呢，这个样子呢，它这个始终约定的政策嘛，牵制的中国发展，牵制中国的发展和国家统一，是美国亚太政策和印太政策的一部分。美国孤立主义和美国优先政策对中国是挑战。同时也是中国发展和平统一的一次机遇，识时务者为俊杰啊！变美国为中国的战略合作伙伴，两权相利取其大，两权相害取其小，应变不可无数啊！美中有我，我中有美，共同推动中美新型大国关系相向而行，合作共赢，如左右手，是中国和平崛起的重中之重的核心利益。我们有1000条理由把中美关系搞好，没有一条理由把中美关系搞坏。刚中有柔，柔中有刚，刚柔并济，
非王岐山出山，老骥伏枥，出征美国，移攻一山不可。收复台湾，275-58号法在情理法理之中，攻心为上，以德伐独，以德道，这个德大德如阳嘛，以德伐独。违法违宪必有恶报，必须惩罚，违法必究。天经地义啊，天苍天使难啊。这个我就不说了。现在在中国来讲，召开两会，召开这是一个国家机构的改革的一个系统工程啊，怎么样统一，怎么样的四个自信啊，搞好国内的稳定，这个是个根深固本，以治天下，这个问题我就不谈了，这个问题我谈了就。